有之前有在 D 卡上面看到说，就是女生就应该在家里做家事，然后男生再出去工作就好了。不认同，因为是我人生干你屁事哦。就好像是结婚后女生也要在家里就是常做家事这样。我觉得家事应该是要互相就是两方都要有点贡献这样子。说女生就应该待在家里做家事啊，男生其实不用做，因为他是男生。我跟他应该是要平等的，男女像现今社会，但就是男女平等啊。他们就觉得说男生一定会比女生还要有能力。送他们一句话，这是我人生干屁事。然后像是就是翘脚这件事情，虽然说翘脚本身就是不对的，可能对身体，对身体姿势不好，可是他就会特别说男生可以，女生就不行这样子。我有讲过，但是他就会给不出我理由，这样子就会说，哎呦，女生就不能这样子啦，这样子。就是我有听可能别人家的长辈对他们自己家的小孩讲说，哦，你以后就找个好老公嫁了就好啦，就是也不用特别想自己要干嘛。就是高中补习班的同学，然后看到就是考满分的考卷，就是男生就说，哦，你考那么高也没有什么用，因为你还是最后长大会去当家庭主妇之类的，就拿出我考满分的考卷给他看这样，然后我没有说什么。是听过他们说女生学历跟男生不要差太多，不然人家到之后可能会不要你。请拿出上一位的气势。就拿出我考满分的考卷给他看这样，然后我没有说什么。就是有人会说男生一定要赚得比女生还多这种话，我觉得其实现在社会这个应该是没有那么重要，就男女都要有收入，然后谁赚得多不重要。在相亲的时候嘛，如果说别人问，就有些男生会问这个女生说之前的恋爱经历，如果那个女生跟他说就是有五六段的话，别人就会觉得说这个女生很不检点，怎么会谈那么多。但是相反，如果说是那个男生谈五六段的话，别人可能还会觉得这个男生很有魅力。女生如果晚上出去和异性朋友一起玩的话，那家里人肯定会觉得她出去鬼混没干好事，但如果是男生的话，出去玩的话，那就是家里会夸她说好巧子出息了啊。就可能女生要矜持，然后不能太晚回家，就是女生的话就是可能就是会被管得比较严一点，不然会被觉得很随便。就是我阿公在我小时候的时候就会跟我说女生不能做太粗鲁的事情啊，但是可能我表弟来然后在外面乱跑乱跳都没有关系。在那个性爱方面吧，跟男女朋友，如果你是处女，男朋友可能有时候会觉得，哦，你怎么那么放荡之类的。然后男生不是处男，他们就很开心，就觉得自己很厉害。哦，女生结了婚一定要在家里帮忙顾小孩，或者是如果没生小孩，就是要打理家里，要一切以夫家为主。我觉得每个人他都有可以追求自己的目标的权利，就算结了婚，我觉得他跟他的另一半达到共识就好。有个社团朋友，有一次我们在夜唱的时候，他自己跟大家分享说，他现在是已经有女朋友的人，可是他最近又也是在夜店认识了一个新的女生，然后他觉得那新的女生很好，然后他也跟他拉基了，然后可是他还没有跟现在那女朋友分手，然后其他人知道之后就没有怪他，反而还帮他想招。可是如果换成是女生的话，一定会被骂臭婊子什么的。有些公司在招聘的时候，对女性也是还是会带有那么一点歧视的，就是因为女生会有产假跟例假嘛，然后男生的竞争优势就会更大一点，我觉得这是很不公平的事情。有些女生健身嘛，然后就会秀一些肌肉什么，穿的比较少，然后大家就会说什么他们很少什么，可是男生秀肌肉的话，大家会觉得哦他们真的很重，就是这样。